对啊，到时候你看那些电动摄影机，跟9万块，然后会把9万块。他们上车了，他们出资了。开始了耶，开始了。拿进来一点好不好？弟弟进去，然后我们就开始一边。动了吗？不动了吗？小心一点哦。我看。我拉长一点就好。小心。